Dimo 动物王国系列盲盒来喽 ！Dimo 变装成为12种动物的造型，这一款一样有隐藏版哦。温暖北极熊，整体做蓝蓝透透的配色，真的很像在北极里面的感觉。Dimo 手上还拿着一条鱼耶，北极熊，软萌软萌的。听说这一款还有温变的设计哦，挑战把它冰到冰箱里面。你没有看到它的手已经慢慢的变成紫色了，经过一段时间真的变紫色的哎，超酷的啦！背面还没有完全变色。Dimo 动物王国一抽450元，喜欢的朋友赶紧来抽吧！欢迎点击主页观看更多的玩具哦，啾咪。